产量越高赔钱越多。卖一亩地种一茬西红柿，我们一般的产量呢啊就是2万至2万5千斤啊，这是正常产量。很多人呢说他们能做到3万斤4万斤啊，有些人呢说他能做到5万斤，能做到7万斤。咋回事呢啊，我们一般老百姓啊他种植呢啊是为了赶行情，什么时候贵什么上市。前2、3个月呢种植长得比较旺啊，产量比较高啊，所以我们一般采用呢价格贵的时候我们种，然后呢产量多的时候种，如果减产了或价格不行了我们就拔掉啊，这是老百姓种菜挣钱的一个种植法。那什么时候呢产量非常高呢啊，就是我们给你做展示啊，搞宣传，像卖种子的不管挣钱赔钱他都要种，为啥呢，他的目的给你看，这个时候呢他番茄能产到3万斤4万斤5万斤啊都没问题。那什么时候我们的产量能达到5万斤6万斤7万斤啊，甚至像外国一样做到8万斤的啊，也就是人造环境啊，温度高的时候你给它安空调，温度低的时候呢你给它安锅炉，然后没有光照的时候呢你给它补光，不惜代价啊，研究所啊，农科院啊，他们呢不管效益啊，给种出来就行了。还有呢就是像外国人忽悠中国人啊，不惜代价啊，一说那玻璃温室产量多高啊，7万斤8万斤啊，他们人造环境越种产量越高赔钱越多。